Hello， 兄弟们，你们知道那个新疆的夏天有多热吗？基本上像这几天的话是40多度的一个温度，然后像工地上住的这种活动板房的话，住在上面的话，可能室内的温度能达到50度的一个高温，晚上的话是完全睡不着，就算是你开着很大的电扇，你都睡不着但是我们这边，然后我们木工，他们自己有一家哈，他买的有空调，你看到没？整个工地就他们买的空调，看到没？整个工地只有他们买了一个空调。我发现我们的这几个人还是非常的舍得花钱，自己给自己搞了一个空调。现在的话进去看一下里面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。这就是他们还买了一个空调。弄得差不多吧。哎呦，我操！还青蛙，我们飞。你让我看电视了。比如说在外面，建筑上面工地，像你们有没有见过在建筑上面工地自己愿意花钱去搞一个